第一次当妈妈的红毛鸡刚带回来一只米奇，就被哥哥一口吞了，随后又带回来一只米奇，还是哥哥一口将其塞进嘴里。饥饿的弟弟抢也抢不过，馋得直流口水。为了养育2个孩子，红毛鸡妈妈只能不断的出门寻找食物。可她刚叼着食物回到巢穴，都是被哥哥第一时间抢了去。这一次，哥哥也一样的快一步起身接过食物，但红毛鸡妈妈并没有松嘴，而是抬头将食物投喂给了弟弟。可惜一只小蜈蚣根本不足以饱餐一顿，虚弱的他在接下来的食物争夺战中频频占下风。只要红毛鸡妈妈一回来，哥哥就迅速起身抢走食物。这种主动抢食的行为在红毛鸡雏鸟里并不常见，再加上这只红毛鸡妈妈没有经验，而导致食物分配不均，长期得不到食物供给的弟弟很快就面临着生长发育不良的问题。小小的他就要为生存而战，真的太不容易了。